大家好，我是布莱德瑞。1996年，一名名叫瓦西里耶夫娜·普罗斯维林娜的老太太，在俄罗斯克什特姆彻里亚宾斯州林中捡木柴时，突然听到婴儿的哭声。她循着哭声不断地寻找，她看到一个被遗弃的婴儿，没有穿任何衣物，就放在一棵树下。他赶紧用身上的围巾将婴儿包了起来，并带回家中。2天后，瓦西里的儿媳妇来探望他。瓦西里很高兴地与他儿媳妇聊起这个婴儿，不过他儿媳妇感到很诧异，这婴儿怎么会在树林中呢？于是，他的儿媳妇好奇地跟着他去看这名婴儿。当他儿媳妇看到这个婴儿的时候，却吓了一跳，因为这名婴儿的身体仅有1个巴掌大小，但头却有2倍大，而双眼只有黑色的眼球，并快速地像轮盘一样转到后面又转回来。婴儿的双臂及手指的长度超过他的身体。当瓦西里喂他的时候，这婴儿的嘴巴无法全部张开，只能开一个小口，喝一些流质食物。他儿媳妇怎么看，这玩意儿根本不像是人类呀！当他儿媳妇问着婴儿的名字的时候，瓦西里说：“他的名字叫阿列申卡。”瓦西里请到阿列申卡的时候，显得非常开心，到处对人说他有了新的小孩。然而有一晚，他大力敲着邻居的门，并哭喊着他的小孩生了重病，但没有药可以给他吃。他喊得歇斯底里，邻居都认为他精神上出了问题，于是送他去了医院。而阿列申卡因为没有人给他吃东西，在家中被饿死了。瓦西里在医院一直哭喊着要见他的小孩，他的邻居只好联络警察一起到他家看。诡异的是，他们没有见到阿列申卡，他们认为瓦西里应该是得了幻想症。在阿列申卡失踪数日后，一名警察在执勤的时候逮捕了一名偷电缆的窃贼。在这名窃贼被定罪就要入狱的时候，他对警察说，曾经有一名全身包裹着黑袍，仅露出不断滚动的黑色眼珠的怪异男子将一名婴儿交给他，他要警察去他家将婴儿带回并帮忙照顾。警察答应了这名窃贼，到他家去找婴儿，不过他怎么找都没找到。直到最后他要走出门离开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地上的一块木头，他仔细一看，这木头竟然是木乃伊画的婴儿。他赶紧带着这木乃伊回到警局。他查了资料，发现这木乃伊应该就是当天失踪的阿列申卡。因为此事过于诡异，所以交给了法医进行解剖。有一派学者认为，这是因为切尔诺贝利核电站爆炸造成基因突变的婴儿。另外一派的学者则说，这婴儿的器官并非地球生物拥有的，而且就算是基因突变，这样体型的婴儿应该在刚刚出生的时候，反正就是根本不可能活下来，更不可能进食。因此他们认为阿列申卡并非为地球上的生物。好了，故事就是这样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因核辐射影响导致发育畸形的婴儿比较靠谱一些，除非在一档叫《通灵之战》的节目中曾经提到过这个事件。通灵之战就是俄罗斯的一档综艺，在节目中会设置闯关项目来考验每个人的灵力大小，最后会选出一个灵力最强的人成为冠军。提到这个事的是他的第15季的第9集。前面提到的那个警察叫做弗拉基米尔·本德林，他也参与了这一期的节目。在节目中请来了许多通灵者，他们通过背对阿列申卡木乃伊的视频，
用自己的力量来感应视频中播放的内容是什么。第一位通灵者叫阿尔扎尼·卡拉扎，他说他感到有热量从屏幕上传出来，是黄色和红色的暖色调，还有好多黑色。他觉得暖色比较多，说是有一种压迫感。他感到有个女人一闪而过。主持人问他，觉得为什么要拍这个视频？他说，可能是为了解释某种事吧。他感觉到有东西在转圈。好，第一位是这样。第二位通灵者叫玛伊亚·吉吉什维利，他是一位格鲁吉亚人。他觉得这既不是文艺片，也不是电影。他说，这非常模糊，像是在雾里。他说，这拍视频的人根本就不会拍摄，连摄像机都拿不稳。他听见了某种声音，是一个女人的声音。好，第二位好像没感受到什么，而是一直在推测。第三位通灵者叫叶卡捷琳娜·鲍里索娃，他觉得有种不愉快的感觉。他觉得这东西很危险，他感觉自己的眼睛有点浑浊，感到恶心。本德利警官说，当他第一次把这个东西拿到手里的时候，也感觉到恶心，就是说这个木乃伊身上有一种特殊的气味，像某种合成的材料。好，第三位就是这样。第四位通灵者叫尤里，但他放弃了比赛。第五位通灵者叫尼基塔·普拉托洛夫，一上来他就说他的后脑勺被打了。其实视频根本就还没开始呢。他说有火车一样的东西，有某种灾难。很显然他全都说错了，但或许另一个平行时空的阿列申卡是一个火车司机也说不定呢。第六位通灵者可谓是重量级选手朱莉王，他感受到有什么东西变了。他说是时间变了。这个视频的前一段和后一段不是在同一个地方拍摄的，而且只有本德林警官他自己知道。他感到有好几个人，女人少，男人多。他感觉到了头部。他问，是不是死的灰色东西？他看见了头颅一样的东西，不是动物，也不是人，更不是婴儿。暂停视频后，本德林警官从幕后出来。接下来，朱莉说的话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。他说昨天见过本德林警官，说他和一个棕红头发的人在一起，那人是本德林警官的长官。朱莉觉得这个东西不一定是外星的，但一定是来自另一个世界的。这期的最后一位通灵者叫塔基扬娜·拉利拉，他感到有人在看，一眨一眨的，是种虚幻的感觉。他觉得这一定是超自然的东西。他画了个蘑菇似的东西，有点像那玩意的头。他认为这不是地球上发生的事情。补充一下，前面忘记说了，这东西5月就被找到了，后来在8月才被警察给拍下来。当地居民说，他们在发现阿列申卡的几天前，科什特姆湖上有奇怪的现象，在森林边缘停着某个大型的发光装置。如果说那个 UFO 降落在科什特姆，里面有几个外星人，那为什么只有阿列申卡被留下了？莫非他真的是被他们的父母落下了？我们不得而知。阿列申卡的最后一任主人鲍里斯·佐罗托夫始终认为阿列申卡是神秘消失的。他说，在运输阿列申卡的途中， UFO 里的人直接把阿列申卡给抢走了。他没有在开玩笑。现在我收回之前的看法，现在我相信阿列申卡绝对不是我们世界的生物，就像